接下来请看今天的财经一百秒。希腊宣布实施资本管制，希腊银行股票交易所周一不开门，银行持续关闭直到7月7号。欧元开盘重贬逾1.5%，美股道琼斯下跌约250点。中国人民银行从星期日开始降息一码，这是人行近7个月来第4度降息，3度降准，存款基准利率已经逼近历史最低点。经济学家分析，这次宣布紧急降息降准，原因就是为了防止周一股市崩盘。千元以下4G 上网吃到饱资费，电信三雄不退场，中华电信、远传、台湾大的吃到饱资费大比拼，再度进入延长赛。最新资料指出，台湾4G 用户平均每月传输量达10G， 已经达全球第一。彭博社报道，苹果已经开始生产具备 Force Touch 功能的新一代 iPhone， 该功能可感应用户按压屏幕的力度。之前苹果与供应商至少花费了2年时间研究这种功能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